还是说有没有什么画面在脑海中呢？在我们许多人的印象里，就是因为这些电影、这些照片给我们想起了一个幻想，一个走在时代尖端的城市，一个孩子们的梦想乐园，一个疯狂的异想天地，或是一个令人称羡的美景。但是，如果我们有一天离开了观光客的角度，从在地人的眼睛去观察、去发现，那香港真是一样的美好吗？接下来，让我们把时间交给全雅，准备办法讨论真正的家庭。谢谢弄伟。接下来，我研究主题是香港人真正的住家。经过我的研究之后，如果我们要以4个字来总结的话，我会说它真的是又挤又贵。那什么原因导致它挤又贵呢？你接下来就要说明。首先，为什么会说它很挤呢？那种放上来。首先，第一个原因是政治加历史的因素。从1842年，也就是鸦片战争结束后，日本将香港割让给英国的同时，香港政府开始实施批地政策。而什么是批地政策呢？就是香港的土地只能由香港政府出租或是批出。但为什么要有这个政策的原因，它很复杂，所以我们就先简约不谈。那下面这一章呢，就是土地契约，999年的，它只有3种，75年、99年跟999年。接下来到1984年，中英联合声明取代了前面那个批地政策，而中英联合声明的使用期间仅限1984到1997，也就是香港回归给中国的时候。而这个政策呢，是为了预防英国政府在这段期间内售出太多的土地，将钱全部带回了英国，导致之后的区政府没有钱可以使用。为什么说没有钱可以使用？则是因为如果以后他们全部卖出去了嘛，就变私人土地。之后区政府如果要做土地建设之类的，他们就必须再花一笔钱把土地买回来。而他们一直以来都有土地政策不断的在变化，而到现在他们土地政策叫做4高土地政策。而经济措施部分是高地价、高租金，用地设计叫做高密度、高层化，就是4高。他们的目的都是为了要高效用地，而这就导致了我们现在去香港可以看到一堆摩天大楼，造就了香港也被称之为摩天城市。他们的摩天大楼数量甚至已经高过了美国纽约。接下来我要讲的是第2个因素，环境加人口。香港的土地在填海造陆后，大概是1078平方公里，而这么小的范围中，又只有20%是平地或是台地，这表示他们土地很挤。而这20%当中，又仅限23%是开放发展区，也就是只有23%是被开发利用的，23%用当中又只有7%是居住地，可以知道他们的居住地多么的狭小。而这么小的土地当中，他们的人口就不断的增长，到了2011年，甚至高达了700万人口，导致如果我们将香港当作一个国家做密度排名的话，他们排名第4名，人口密度大概是6350每平方公里。而更夸张的是，如果我们以人口最多的香港岛来看的话，人口密度更高达了3万。好，我想大家对这个3万可能没什么想法吧，就3万什么东西啊，看不懂。没关系，我们举实际例子来说明。台湾的土地大概是3.6万平方公里，而人口密度只有640。但你想说台湾嘛，山多田园少，不公平。我们想想看，前面他们也说过，他们的平地在高原也只有20%，所以我们这样的评比是很合理的。而大家一想说，香港不是以前被称为小渔村吗？这么小的地方，怎么这么多人涌入？是的，它本来是没什么人的，一直到了文化大革命的期间，因为毛泽东的一些政策，导致了香港有一句俗谚，叫做“住北方的往上海逃，住南方的往香港走”，也导致了现在我们看他们的人口国籍比例，有93%的都是中国人。我们甚至已经没办法分辨出到底谁是真正的香港人，而谁是外地的中国人了。接下来第2个我要讲的是为什么它很贵。首先，原因是外来资金炒作加上供应的不足。外来的资金炒作部分是由于中国人
大量的购买或是租售那个香港的土地。而有一句数据可以支持我们的看法，在2007年，中国人在香港的买房这件事情上占了33%，而供应不足，则是因为前面的政治加政策因素所影响的。现在这个地方，我称它为小房间，而这种地方是谁住的呢？大家想说台湾这种地方应该是可能是劳工阶级住的吧？可是，在香港这种地方是中产阶级住的地方，而中产阶级住的地方租金多少呢？一个月5000港币，5000港币大概多少台币呢？2万块。也就是说，你一个月如果只有2万块台币，你只能住在这里，10尺乘以10尺，我换算过大概是1.35平。大家看可能很大，跟我们查过资料有1.35平，而一家人必须住在这里。而如果你不是中产阶级，你可能是劳工阶级，或是你可能目前没有钱领政府的资助的话，你只能住在这里。这叫农屋，它的大小是一张单人床的大小。而香港农屋也被称之为全世界最贵的贫民窟。接下来我们有一则影片为大家说明。You often hear about luxury homes in Hong Kong, but for the poor people in this city, affordable housing is often out of reach, so many of them are forced to take cage homes like this one. Let me show you around. There are 19 people who live in this 625 square foot apartment. They all share a kitchen. Most of the time the people cook their own food here because they really can't afford to go out to eat. Over here, they share a bathroom. There are 2 toilets, again, for 19 people. And you can just barely get 2 people in here, actually. You see these taps? This is the way that they shower. 600尺的房子里大概20多平，大人孩子加起来挤了19人，房租却一点都不便宜。Now there's an upper as well as a lower deck. On the upper deck, people pay about $100 US a month. The lower decks, they pay $150 US a month, and the reason why is because on the lower decks, you can actually stand upright in one of them. That's why they charge more. 香港政府第一次做这样的调查，有17万人住在这样的房子里，数字是2年前的1倍，人均居住面积是1平。香港的慈善团体说，17万这个数字是低估了。如果包括政府调查不到的，住在这样瓜区的香港人至少有20万人。Most of the residents here complain about the heat. We had a thermometer in here and it's 34 degrees Celsius. They also say that they get into each other's way and that the conditions are really dirty. Social workers have been telling us, though, that because of the economic crisis, more and more people have been forced into these homes. 香港新房子的高度和房价都越来越高不可攀，薪水没有跟着一起涨的中产阶层，口袋里只有5000港币预算付房租的话，也得跟着搬进这样的房子吗？这样的风景不再是穷人的风景。是香港最为美丽的背后最真实的生活。大家一定想说，香港嘛，刚刚我也讲的，被称之为我们所认知的都是它是一个购物天堂，最爱 shopping 的好地方。但是你想说，因为这样子嘛，就香港人应该很多钱嘛，赚很多钱。其实没错，如果我们只看数目的话，他们2011年的每家庭平均收入港币大概是2万块，就是大概8万块台币。可是我们也得知道，他们物价都十分的高。我们举个例来说，我上网找了在香港岛本岛上一间单人套房，如果你要租的话，大概是26000块台币。那我们以同等级，大概台北大安区租一间大概差不多大小的单人套房，只要13000台币。也就是说，他们物价大概是我们的2倍。而上面有一则可以支持我们的看法，这个是什么？它是所得比。
所得比是什么？所得比就是每家户每年如果平均不吃不喝多少年才买得下一栋房子，而3%以下叫做平均可负担，5%以上就叫极度无法负担。你可以看到香港之中最高的，它高达15%，代表说真的基本上没什么人可以买下这边的一栋房子的。而这种现象导致现在政府分成2派，一派说我们是不是应该要先协助出去购物的青年，另外一派就是说我们是不是应该先资助长者临中年人士的问题，毕竟青年人还有上流的机会。但最终他们终于有一个结论，就是至少他们要增加供给，并抑制投机者的炒房，也就是所谓的大概是来自大陆那边的人。接下来大家想说，他们盖那么高，难道不怕地震摇一摇之后就倒了吗？921之类的摇摇，房子不见了，人死了一堆这样。其实他们是有小确幸的，而我说小确幸是什么呢？第一，他们地质是花岗岩十分的坚固，也就是说他们并不怕地震。第二，因为他们根本不在地震带上啊，跟台湾一样，所以他们很少地震，就是为什么他们敢盖这么高的高楼大厦的原因。接下来，毕竟我们是学生，我们来了解一下香港的升学制度。我们来关心一下香港的跟我们同龄的高中生，他们是在怎么样高压的环境下学习的。先说香港进大学有2种管道，一个是大学联招，另外一个是非大学联招。大学联招是给香港本地学生使用，然后非大学联招是外地人，包括他们大陆内地的学生。他们是以这个考试为主，香港中学文凭考试。我们举高中普通科为例，高中普通科考的是甲类科目。甲类科目必考的核心4科就是国英数还有通识，通识就是社会跟自然的共同范围。然后选修科目有20科，你可以选1到4科，但你至少选1科，所以总共就是至少考5科。评分的方式呢，从1分到5分，还有5加跟5加加，所以就是评7分的意思。甲类科目的考试内容，公开考试，他们有笔试。其中笔试不同于台湾，他们有论述题。中文跟英文的部分，除了听力测验，还有口试。然后下面就是他们考试的盛况，不像台湾一样坐在一间一间的小教室，他们是这样子在大礼堂考试的，这样感觉压力更大。看一下数据，这是2014年参加的总考生人数79572人。2013年的资料显示，他们那一年给出的大学学位数只有15180，其中还有31180，3180是要给外国的学生的，所以本地学生只剩下12000的学士学位，也就是算出来他们录取率只有15%，就只有前15%的人能够上大学，相较于南韩是80%。新加坡26%，台湾就是9%。对，然后这里是他们香港各大学平均出来外地学生的比例，其中商科的部分都占得很高，像是港大的商科就有将近1半都是来自外地的学生，而所有学校平均是13.4%。这是2014年他们文凭考试的平均表现，上面那个表格呢，因为它是累进制的，所以看不清楚，我把它转换成下面的。下面这一行是全体考生表现，总共分7个等级，这是0分、7分、6分、5分，这算高分群，这加起来竟然只有10.6%，也就是说这个考试的难度其实是蛮高的，因为只有这么少比例的人可以拿到前面这3个等级，剩下的都在这中后段。这是他们当地的升学网站提供的资料。你如果考在1000名之内，你可以任选科目。那你如果想要读他们的前3所大学，港大、中文大学或理工大学，你必须考在5000名以内。可是官方给的
官方给的那个大学最低的录取标准是中英文3分，数学通识2分，另外一个选修是2分。但你如果把这些加一加，你会发现他给的最低标准才12分，12分在哪？这里48000名，根本没有学校可以增读副学位。所以在2009年的时候，PISA就对了他们15岁的学生做了一项调查，调查他们对于自己未来的看好程度。其中只有47.2%的学生觉得自己有能力读到大学，相较于南韩的是80.9%，新加坡70.1%来说，香港学生对自己的期待度普遍的低。接下来是我推论出，我觉得他们学生可能会面临的其他压力，像是前面说的房价高涨，所以他们的学习环境是非常的狭隘。我在一个香港电影里面看到这2张图，这是2个学生他们的书桌，你看这里是窗户，这里是桌子，这里是墙壁，后面是门，他就在这么小的空间里面读书。下面这个也是，这旁边就是墙壁，这里是门。然后我有一个在香港的朋友，这是他的学校，在九龙观塘区。九龙不是香港岛最挤的地方，可是他们全校就只有这么一栋建筑物，然后没有校园，而且操场在顶楼，操场在顶楼，然后每天早上啊，这里车子很拥挤啊，学生只有这个门可以进出，所以都要排队进去。所以我觉得这样很像监狱，有点可怜。对，最后就是他们盛行的补习文化，台湾的高中跟国中平均是74.25%，香港是85.5%，表示他们补习的人数比我们多很多。这跟他们的竞争激烈有关。就像我爸在香港一个朋友，他小孩3岁要去读幼稚园